这里还给你介绍一个标册，下回到这里面标册，到这里这里来。哎，没有，就这个哎，到哪里了？到这样，这个拿过去，拿到这个厂里了。啊，那好，这个写挺好的。这些几个客户都喜欢。我们学这个就是你现在点的他听不听嘛？到第五天啊？对对，到第五天。那我进，那你要到你这上面，怎么到你这里？